喽哈，大家好，我陈英，又在喵咪打战争时间啦。好，那最近这几天的话，基本上都在抽我们的罐头角色嘛，所以我觉得啦，因为我花了还蛮多的罐头在这款游戏上面的，我觉得批色应该要来回馈一下喽。那今天的话，刚好是出了我们这个超级猫咪季，好不好？那除了那个我们的幼兽加欧以外，我们的白屋后跟我们的这个幼姐啊，这瓶都已经有了，所以我是希望官方可以回馈一下我一只幼兽加欧啦，好不好？那这边的话，我们有八张金券，我们就把金券抽完看一下能不能取得我们的幼兽加欧，好不好？虽然我在做梦，但是我觉得我最近花罐头还花了蛮凶的啦，所以应该。好不好？应该幼杰幼兽应该要出来了，好不好？不要出幼杰哦。那白屋我这边也是有了，所以基本上就是希望不要出来。好，那我们基本上今天的话，我们就来看一下能不能顺利抽到我们幼兽加欧八张金券，看一下会不会出奇迹啊？以往来说都是我们七张金券出奇迹嘛，好不好？我们就看一下第一张金券。那最近的话，基本上都在抽我们传说稀有的角色嘛，但是都没有抽到，但是没关系，我们还是不会打消我们得到我们传说稀有角色的念头哦。第一只是我们的萨满猫猫，然后再来看一下我们第二只谁。那像我们这种超级猫咪季，还有我们就是黑兽羊王那个祭典的话，就是非常推荐大家可以用一下我们金券来抽啦。就是这个时候的话，尽量就是不要用我们的罐头去抽，因为基本上是没有必中的。然后里面的话，基本上我觉得这三只啦，还是用白金券来抽会比较容易中啦。就是如果用金券或者用我们罐头的话，可能是会比较难一点点这样感觉哦。好，再来是我们的这个机稀有的撑杆跳猫猫哦，撑杆跳猫猫也是一只蛮好用的猫猫，所以到时候会把它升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好，再来我们只剩下五张咯，很快就把三只给抽出来了，然后都不是自己想要的。来吧，幼兽加欧，有你的体型有点像，但是你不是，好不好？是我们肉骨兽，没有问题。侏罗猫 ，nice， 欢迎你来。侏罗猫我应该也会把它想要，就是把它升到高一点啦，因为看一下它的暴击几率会不会提升了。好，再来下一抽，是谁？八张金券，来一只超鸡吧。好，弓箭手猫猫，我每次都觉得这弓箭手猫猫的手短，真的短得很可爱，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它很可爱？好，没问题，再来，剩下三抽喽，各位，有没有机会？七张金券应该会出一只超鸡啦。好，占卜猫猫，这只真的很常出现，但是我真的从头到尾都没有用过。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它的爱好者，也可以跟我讲一下它到底好不好用哦。好，再来剩下最后两张，倒数第二抽，已经是第七抽了啦，应该会有一只超级的啦。好，圣女猫，圣女猫也是一只没有什么在用的角色，好，没关系，好不好？虽然我都已经知道这本来就是既定的事实了，所以我们就赶快把我们最后一张金券抽掉吧，应该是不会中超级的，怎么可能让你中超级？右手加哦，好啦，他是让我中超级的，他是让我中超级的，可是不是我想要的，好不好？是我们的阿努比斯啊，这只的话基本上也很少让他出来啊，但是他是一只能够抗波动的角色，大家如果有抽的话，应该还是可以来把它用一波使用。所以就算八张金券跟七张金券，还是会中一只超级猫猫的嘞。所以我觉得七张金券跟八张金券的话，还是会出奇迹的感觉，所以就这么一回事啦。好，那我们今天的话就来打一下我们月间任务哦。那我们昨天基本上用我们的小精灵的火精灵打了我们的那个宇宙篇的那个血腥小旋风，那今天就看一下其他的要打哪些哦。那目前来说的话呢，这边是要打传奇关卡一的挖住，还有我们传奇关卡三的这个小喷喷，还有我们神奇关卡三的这个海豚姑娘哦。好，那我们就先来去寻找一下他们的所在地咯。好，那基本上在我们的怪胆会之画里面的这个一画三一五里面是有一只挖住啦，挖住的话就是这只青蛙啦，基本上是这样。那这关的话里面会出现的敌人是我们的这个红色犀牛，跟我们的这个红板妞妞蛇，还有我们的不死小蛇，那就那还有挖住啦。所以我们就先从这个关卡开始打，因为后来发现就是三星的小喷喷跟我们的那个就是海豚姑娘的话，我不知道我有没有关卡可以打到后面啦，因为我后面的一些关卡的话基本上只有通关一星的，是还没打到三星的，所以这个的话这两个可能要再看一下到底能不能去打一下咯。那我们今天的话就先看一下挖住这边能不能顺利的通关，因为感觉好像也没有说这么简单的感觉哦。那我们就先来调配一下队伍，里面既然有不死敌人的话，应该是可以用一下我们的那个不死的套件哦，就是不死阵型的队伍。然后还有我们红色敌人的话，应该就带上我们红色敌人部队这样子感觉，所以应该是可以用这一套队伍来改一下。基本上带上那个我们的打红色敌人的角色，冰晶女王猫那些之类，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那这一次的话就带上我们大老婆莫比乌斯，跟我们的冰晶女王猫，还有我们卡利法，看一下能不能打赢我们这个一化三一五哦。哇，大哥你也太快了吧！哦，完了。这哇完了，尴尬！这一画三一五好像是那个，哦不，这是不是那个？
有四只青蛙的关卡，我忘记了，因为我就随便挑一个有青蛙的有蛙柱来打、哦，那这关可能稍微会比较尴尬一点点。哇，而且还有我们的那个不死的蛇蛇哎、欸，这边是也是有点小尴尬，我们应该是要赶快存钱叫一些比较厉害的那个近身攻击角色来。完了完了，这是当真是怎么打的，我都忘记了，是不是叫哈姆都出来了、啊？完了完了完了，我们这边的话是没有让他直接那个哎、欸。不用他们后退、欸、我们这边尴尬一波了，完了完了完了，还没有钱，完全没有办法存钱啊。然后挖住这边打到我们角色的话，基本上是会一个那个缓住的，所以大家要小心一点点。我们先存钱叫一些比较厉害的猫猫出来啊，不然这边的话真的有点小尴尬哦。哇，我们那群走猫永远在原地跳舞哎、欸，我的天，真的在原地跳舞哎、欸、啊，走过来了 ，Sting， 完了完了完了，我们的这个。越界任务越打不过了，这关的话真的需要思考，真的没有那么简单。我觉得一开始的话，我应该就是要先努力拍一些就是稳定阵型过去。我刚刚一开始太慢了，我没有一时之间就反应过来，你们知道吗？这关的话应该会打蛮久的。哇，越界任务已经开始到了我无法应付的急速了。我当初这关到底是怎么打的，我都忘记了、欸。完了，这个移化315。尴尬一波啦，我先思考一下。好，那我们这边再来试试看哦。基本上先出一只大款强猫出去，然后它会开始咬，我们就派一只鱼人过去看一下能不能用鱼人来打一下他们哦。如果能够打出一些伤害的话，应该就可以用鱼人来打一下，但是就是要看一下能不能的。然后待会有我们那个就是有我们那个不死生物出来之后呢，我们再出猴蟹哦。但是要出一个胎米啊，因为像我们这边的话，第二只的鱼人是直接被那个会比较尴尬。哎呦，直接打飞了。那这边抓胎米直接出出去可以，应该是可以，那可以直接撞塔哦，就不要让他们这么靠近我们啦，不然这边话真的有点小尴尬。然后赶快去刷刷地板这样子，加油鱼人猫，我觉得你们可以，我都忘记这关我当初是怎么打的了，但应该是没有问题，已经在打塔了。然后看一下我们那边猴蟹完全过不去耶、欸、快笑死了，完全过不去。然后这边的挖柱的话，基本上他们出来就是我们挑准时机的话，应该就不用担心。就是我们那边超多鱼人猫的，我的天！但这关比较好的地方就是，基本上他们没有太多的可以防守哦。但我没说，来了来了，最重量级的加分，他们过来了。这个红色犀牛的话，真的会有点小尴尬。但是我们这边有苹果猫，可以试试看。然后我们后面一排鱼人啊。哇靠！我后面真的是一排鱼人哎、欸，虽然我们现在他们是打不到我们塔，是蛮开心的，但是我们这边也没办法做什么攻势啊，只能慢慢把苹果猫叠过去，你知道吗？因为现在挖住就疯狂一直在打我们，我们只能靠鱼人猫了。这关真的是要靠鱼人猫冲进去的哎、欸，哎死了哎、欸，这关其实犀牛没有很痛哎、欸，我们看一下能不能让卡利巴进去。哇，卡利巴！这边被舔到，他就要在这边缓速了，好尴尬了。鱼人猫，靠你们了，开油了，各位，应该是有机会的，你们可以开油了吧？鱼人猫开油，可以可以可以，这边应该是可以的。然后舔不到我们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塔给毁掉。哇，这关基本上我觉得一开始真的是要派鱼人猫，然后抓准时机进去到我们那个挖住的那个攻击范围里面会比较好打一点点。然后有我们那个不死者的出现的时候，就派出我们的猴蟹大战战，我觉得应该会比较好过啦。哦，终于，好不好？哇，我觉得接下来的关卡应该都只能一天打一次我们越界任务哎、欸，这关也是一个难哎、欸，没有那么简单哎、欸。而且后来的话好像要挑战三星关卡，但是有些关卡这边是还没有去通过的，所以会比较麻烦一点点了。哇，今天光打一下我们挖住的关卡就快要死掉了、欸、不过后面的话我们是靠鱼人啦，但这边的话大家要打我们一些越界任务的话，真的会比较麻烦一点点了。而且接下来整营会碰到一个问题，就是可能会没有办法去打三星的传说关卡，所以我们自己下的话应该会先努力的把我们三星关卡打出来，然后再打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越界任务喽。好，那我们。今天主要来说就是花了八张金券抽了我们这个超级猫咪季啦，那基本上是冲了我们阿努比斯，还算是蛮好运的，因为八张金券是中一只我们超级猫猫，所以还算是 OK 啦。那如果大家有很多金券的话，都可以来抽抽看我们这个超级猫咪季哦，因为这个超级猫咪季的话，它是没有超级币中的，所以是非常建议大家可以用我们的金券来抽抽看，试一下自己的手气哦，搞不好就可以抽到我们右杰或是白波或者我们右兽加欧喽，就祝福大家啦。好，那我们今天玩到这边啦，觉得我们今天挖住的关卡还真的蛮可怕的话，可以把影片点个喜欢喽。那明早上10点、中午12点跟晚上5点半跟晚上7点跟晚上9点都有影片喽，打开来看一下啦。那我们下期再见喽，大家拜拜。